你也知道，我有9个头，从小就要为生计奔波，日子过得怎么不忍？一口喝酒无所谓，下海确实是个危险人。我爹这个头发，防工背的日子，今夕没明朝。他说的是实话，我本来就不是一个吃的，你不是也知道吗？亲我一下会比死还可怕。你绝不适合进入到游戏的梦。我什么时候可以走？你想走，随时。与你短暂相伴的防风被子，我还你一个长久相依之人。把眼睛睁开。我不争，我不为你日后杀我的理由。只有人才会赋予景的意义。不管让我做什么，我怎么死都不答应。真是不怕死。那要看再续手。这东西呀，不但要命，还要死。你命是有9条，但是只有一口，一旦给出去，可就再也收不回来了。边吃。我进入到我的梦里，这恐怕比死更可怕。只要你放弃一切，我就跟你走。我是什么样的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。忘记自作多情了，我都从来没对你有过希望。你无心，我无意，这样最好了。不是恶人，听上去你的这位朋友不太友善，你还当他是朋友？他说什么？很好，他很好。我们的心在一起跳。是啊，好像真的在一起跳。这是红尘作伴，一场游戏而已。难道王姬把这场游戏当了真，跟一个红尘过客交了心？是，我是当了真。你最想和谁相陪去？可香料。你难道现在就不想杀我？不想。你明明知道我不想，也不会杀你。得一知音足矣。你自己小心一点。生机无缘，不如不相欠，不想念，就如从未相识、相知。告辞。一点痕迹都没留下。